喝点。哎呀，好难受昨天一晚上没睡好。第一个太冷了，晚上应该有零下22，估计感觉不止20度。然后就是咳嗽，一咳的话眼睛就流泪。车里跟冰窖一样的，真冷啊！上面全部都是冰，刮下往下掉。已经起来了，实在是睡不着，把药给吃了，再吃一次3个。太冷了，真的，这冷天啊，不利于咳嗽。感觉这个药有点不太对症，吃了这么多天了，怎么说呢？好是可能有点好，但是没有好那么多，好了1/3了。天气虽然说是很好，但是还是冷。到前面买个早餐，走了，离开这个地方。我是从高原上过来的。说真的啊，高原也是蓝天白云，但是没这么冷。刚好看到一个药店，继续买药。好，今天早上的早饭，一个稀饭，1根油条，再吃个包子。豆、小米，现在就准备走了。刚刚买的药，一个金嗓子，一个气管炎丸，功能主治驱散镇咳、祛痰镇喘。朋友们，确实没办法，这医院该去的也去了，该查的都查了，查不出来问题，查不出来毛病，那有啥办法？药吃了一样又一样，只能试着吃了。病急乱投医，没办法，没一点办法。如果说吃这个还是不见作用的话，那我又得进医院了，继续去医院检查。买个药也花不了多少钱，一去医院的话都是几百的花。这一次吃30粒，这个厉害了。
这一盒子里边是300粒，一次吃30粒，一天2次。中成药都是。再含个金嗓子。这东西可以说没有断过，就含的这个东西。今天是不是1把着？着了，我今天呢就打算离开内蒙古了，因为这天气太冷了，天气冷，冷空气对这个咳嗽啊是没有一点好处的。我慢慢离开内蒙古，去往山西，到山西再说吧。山西的话，我也得离开大同。大同和我现在在这个地方温度都差不了多少。过了大同之后，到太原那一带啊，就明显的暖和了，也不知道是为啥。其实公里的话也就差个100多公里。这边晚上零下10几度，零下20度。你到太原的话，只有零下几度了，就是能错个10来度的温度。出发了，朋友们！身体是革命的本钱，身体重要。开到加油站了，没油了，加个油。-20啊，好，加了430块，-20应该够了，这也没有-35。千山万水脚下过，一缕青丝真不脱。纵然此时可能开了大几十公里，大家看这边就没多少雪了，山上雪也少了。我不怕旅途孤单寂寞，只要你也想念我。出了内蒙古了，到山西了。孤单寂寞，只要你也想念我。带着一丝遗憾离开内蒙古。来的时候好像走的不是这条路，没有印象啊，应该不是这条路。太冷了，太冷了，人太难受了。这没有来之前啊，感觉零下20度、30度，甚至40度，只是一个数字。40度有啥了不起的？多穿一点就行了。实际根本不是那个样子，真的根本不是那个样子。外面是大晴天，就根本就站不住，在外面站上几分钟啊，冻了就不行了。从来不怨命运之错，不怕旅途多坎坷，向着那梦中的地方去，错了我也不悔过。人生本来苦恼已多，再多一次又如
马上就要出大同城了，再下来看一看，休息一会儿。开的时间可不短啊。大同这里的天气比那边会好一点，这每次一咳啊，就是两眼流泪。我刚刚看了一下导航，距离雁门关还有100多公里，应该雁门关是个分水岭，过了雁门关，气温明显就上升了。我是从乌兰察布，现在到了大同的市中心，再往前的话就是雁门关了。雁门关就在差不多这个位置。下午2点34分，这乌兰察布确实是冷，今天是20度到零下9度，零下20到零下9度。再看看太原的，太原是零下6度到零上5度，这差了20度啊，25度呢。这哈尔滨才零下13度到零下5度。我听网友说，那个乌兰察布啊是阴山的风口，所以说特别冷。这哈尔滨都没有乌兰察布冷，那别说那个长春和沈阳了。就赶紧离开这个地方吧，越冷的话越咳嗽，咳嗽越好不了。走，继续出发了。今天估计开不到雁门关了，开到哪儿算哪儿吧。这个车也比较大，慢慢开，安全第一。离开大同啦，再见大同。到了收费站西海岭，这国道啊，这是山阴县。现在我已经来到了山阴县，距离前面那个大山，也就是雁门关，还有个50-60公里吧。来这县城啊，吃个饭。今天晚上吃这个，过桥米线，这个有点像砂锅呀。这个其实心里想吃辣，但是吃不了，老是咳嗽。这里边是粉条、豆腐皮、豆芽，还有点青菜，还有点豆腐吧。过桥米线，哎呀，不是我吃饱了，是确实是太难吃了，吃不下去。今天早上啊，就吃了一个包子，一根油条，一碗稀饭。现在已经是5点多了，天马上就要黑了。哎，我实在想不通啊，朋友们，你在这个县城开饭店是不是？那不应该都是回头客吗？这旁边又没有医院啥的，对不对？这不是过马路的，这是一次性买卖呀！这过桥米线做成这个样子，我也是不知道说啥。自己咳嗽吃不了辣的，要的菌汤的，一个谷子都没有，你敢想吗？这旁边啊都是住家户，都是小区。以我的这个现在这个阅历，真是想不透。12的吧？12的啊，你看正好12，1斤。行啊，12吧。12吧。再买点这个，没吃饱。确实吃不下，这太难吃了，不是一般的难吃。就是那个炸鸡块，这还行，主要是卖的又贵，18块钱一碗。哎呀，这过桥米线做成那个样子，不知道咋说。手机卫星定位信号弱，位置更新可能延迟。